在家里模仿哦，因为这个他们是经过特殊的训练的。班长长，哎，还有其他表演吗？班长长啊，真的非常谢谢你们。班长长，别长。能不能先把我们眼前的大火熄灭，好不好？哎，我走，好了，继续。去拿就好了。好，那继续，刚好今天天气真的很寒冷。不过想要问一下，上次你们有没有感觉到开始天气变得比较不景气？好，那其实呢，今天呢，特
别了，我们现在来注意一下，天气是超级超级冷的。我现在一离开火，我就觉得吹到这个风的感受啊，真的相当寒冷。因为今天呢是持续的发布路上强风特报哦。好，我们来看看今天的天气重点。刚刚提到啊，淡水最低温是12.8度，但是今天冷气团报告以后，全台各地啊，这算是北部和东北部的地方，低温温差看到可能超级大，一定要做好保暖工作。基本上是现场天气状况，再把时间交还给黄队。好，我们谢谢玉文来自现场的最新报道。可以看到现场火，大家都穿得好少哦。那不过呢，也因为有溜火的加持啊，所以大家。